今天这一集是回答小老弟关于这个 Bodyguards 哈，说有买这个壳，那他觉得说这个壳啊，好像有空隙啦，就是没有很密合啦，所以他觉得这个做工好像没有那么好啦。那其实我跟这个小老弟讲说，其实你想太多了，他这个做工很好了，以前的这种按钮的那个空隙会更大了，所以其实这种按钮，在前几代的时候，它的晃动会很大。我觉得这一次的这个已经做得很好了啊。他说这个好像有一点没有那么的密合啊，但是我是觉得你这样子是有一点太过要求了。我觉得现在的17的这个已经做得很好了。16的话还稍微再大一点点，17的基本上已经都做得蛮好的。那你的确是还是可以看到一点缝，可是因为它这个是独立按键，这个独立按键真的比较好按。那为什么独立按键会有这个缝呢？是因为它这样子整颗按钮都可以上下去按，所以它会最好按。可是就一定会有缝啊。然后这种缝的话，就是你甚至去摇晃它，它会有声音。这个一定会有声音的那我拿其他的壳给你看，像只要是独立按键的都会有声音。那装上去的时候声音会变比较小然后给你看独立按键的这个都超好按的这个是 Mate 的。然后我们很推荐的这个 Power Support 的这个硬壳，你看这个按钮。这个独立按键，这个一定都是有空隙的啊。那像我以前的话，对于这个按钮有这种空隙，跟它摇晃的时候有声音，我会很抓狂。可是到后期我发现这个是没有办法的。那有这种按钮完全不会有声音的，我现在只有一个壳不会有声音，就是原厂的编织壳。原厂的这个编织壳应该是这一次所有壳里面最好的。那为什么原厂编织壳没有声音呢？是因为它其实它这个原厂的这个孔洞非常大，你如果去看的话，它的缝隙更大，可是它不会有声音的原因是它里面整个粘住了。所以原厂可能是有了解到这个问题，它把里面整个都粘住，所以它这个粘住没有声音。然后也比较不会晃动，可是事实上你去看它的这个孔洞的空隙更大在你的面前用给你看你甚至都还可以看到它的底层。那所以 Bodyguards 的这个你跟原厂的比起来，你这空隙小很多啊，做这样子已经很厉害了。重点是 Bodyguards 的这个按钮超级好按的，对啊。那这个我等一下再装给你们看现在所有的壳，这种独立按键的没有声音的，就只有我现在手中这个编织的啊。对啊，好，那一般而言会没有声音的，它的设计是怎么样？就是它旁边是挖2刀的，那它上面2个地方是粘住的。但是挖2刀的这种完全不会有声音，可是它因为上下有粘住，它的这个按压多少会受到一点影响啊。很好按，就是要看它自己的里面的设计啦。像一般的会好按的话，就是说它除了画2刀以外，你看像这个 Power Support 为什么这个也很推的原因是，它里面有加高凸出来。如果一般只有画2刀的不好按现在推荐给你们的都是好按的你看它除了这个像这个是 Pelican 的Pelican 这一次的按钮是历年来最好按的。那以前它也是画2刀的啊，这种都不会有声音啊。可是以前的难按的要死原因是它里面没有做凸起来。你看它这一次里面有做凸起来，所以这一次 Pelican 这个超级好的这个壳啊，虽然它没有相机按钮可是它的这个按钮超级好按。一般你这样画2刀的，有的还是不好按然后像这个，你看 Pelican 的这个是 Shield 的，这个也是画2刀的，这个都不会有声音。可是因为它很厚，还有这个塑料比较硬，除非它里面有特殊设计，不然这种按钮不会比这种好按。
好，但是今天有给你们推荐的都还算不错。那像这个是这个 front 这个都会稍微比较紧一点，但是也算好按，因为它是有画2刀。那最好按的是这种啊，它这个是独立的，它这个按钮可以上下去按。哦，所以我觉得你们不要去在意说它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按钮的这个空隙啊，我觉得这个已经做得很好了。哦，那我就装给你看哈。所以你看这个，它装下去，其实这个按钮的声响已经非常小了。你看才这样一点点。以前这个壳哈，同样的这个 Bodyguards， 它以前前几代的这个按钮，甚至像那什么 Element Case 的这个按钮去碰了，咔咔咔咔咔。但是我觉得这一次这样子已经算很好了，而且它这个按钮是我按到现在里面听那个声音，这个是最好按的按钮。所以这个壳跟它的这个 POS 的真的是很好啊。它现在按钮做的都真的很好，那你们不用太在意说那个小声响啊，这个没办法，这独立按键哦。可以看一下这个，会给你们推荐的壳就是好的哦，因为板大也是很要求的。你看我这个装上去以后，这个按钮基本上这个声音很小啊，根本没有声音了。然后这个再按，这么脆哦，这个要解锁一下，这个再按那么好按。对啊，这个没有问题啦，这个按钮真的很好。对，其他这些都很好，这个我就不去试了。那不然你就是只能买这种画2刀的啊，因为画2刀这种是完全没有声音的。但是你画2刀的，你就要找我推荐的这种的，它这个里面有凸出来，像这个 Pelican 的这个，它画2刀以外，它的这个按钮，但这个好轻松哦。Pelican 这个壳就是唯一的缺点，就是它这一次没有相机按钮。可是这个壳我非常的推荐哦，因为 Pelican 即使它这一次这个系列的这个按钮很好按啊，所以我建议就是说，真的是很推荐的。他是希望说他之后要做按钮，相机按钮这个做出来，这个壳就满分了啊。对啊，现在他就是没有做相机按钮，可是其实他这个开孔这个做的也是很好按啊，这个做的很不错。重点是它这个按钮画2刀的，没有人的按钮这么好按的，对啊，它这种都不会有任何声音的，对。但是我是觉得以现在这种独立按键的来做，这一次我跟各位推荐的这个按钮真的做的都非常好啊，所以这一片我是为你而拍的，就是你说你的按钮觉得会有缝隙，我是觉得这个做的真的已经很好了，不用太要求了。这个装上去以后，基本上是看不出来。我最后再装一次给你看啊，尤其是这个 Performance 的这个举的真的很漂亮。OK， 给你看，你看装上去以后，这个按钮的晃动跟它的这个缝隙其实真的很小，而且你远远的你不会去看它的缝隙呀，对，然后你再按，这个超级好按的。这个按钮，全部壳里面我觉得最好按是这个。啊，不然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你要买这个原厂编织这一个。原厂编织的这一个是，我觉得所有的壳里面各项全部都满分啊，就是按钮啦、手感抓握啦，然后轻薄，它30几克，它全部都是最好的。它只有比这个 Power Support 重一点点而已，不然你就买原厂的这个啊。这个编织的，就是我说这一次所有的壳里面最好的就是这个编织壳。那其他的可能都没有这个壳的触感，各方面全面就是买这个。但是我认为 Bodyguards 的这2个也非常好，所以这2个拿出去绝对是非常特别的。好，那今天这里就到这喽，希望对人很有帮助。